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到云林，这个虎尾甲二轮之间新起一班混合大桥。这个桥的一边是刻这个桥的名“混合大桥”，另外一边竟然是写这个云林县长张丽仙三个大字。这个字体就甲桥名变大字，唔知影人搁掠准这个桥叫做张丽仙大桥。有立委看袂做哩，炮轰这个县长面皮伤高咯。所以，这个云林县政府透明，甲张丽仙这三个字处理掉。云林虎尾甲二轮市区之间的混合大桥，中央用潮水做意象，通桥典礼是县长张丽仙冒来。另外一边的桥头甲桥名变大的是张丽仙的徛名。除了混合大桥，另外一座伫1月份起的五处桥桥头的张丽仙三字嘛，甲桥名变大。立委所伫粉林面前顶面批评讲，这两座桥开5亿2500万，拢是纳税人的钱。徛名这大字，和真的乡亲当作讲两座桥拢是叫张丽仙。会不会让你以为说这座桥叫做张丽善？有可能。对啦，你嘛袂歹。无差哟。无差啦。民众虽然看法无共款，因为县政府昨暝已经透明将两座桥的徛名拢拆掉，只剩完工时间。因为我站在的是这是我们云河大桥这边哈，那我不晓得还有另外一边的情况，是我后来发现的。张丽仙讲，事后发现了后嘛，感觉无妥当，才要求公务处赶紧甲拆掉。因为公务处表示讲，伫验收时就发现这个问题啊，是讲因为电费居民希望讲桥赶紧通车，才规划伫典礼后叫施工单位来拆掉。